start or where do I begin? You're pushing me out, I'm trying to get back in. With all of the things we've overcome before, what is it now that you were looking for? Love is a deep and mysterious road, and under the sheets you better carry your load. Together our hearts can make it good again, but I'm trying my best, you gotta let me in. So wake me up and show me we're gonna be alright. And now we're coming apart. But if you love me, won't you let me know? It's getting late and I don't wanna go home. So wake me up and show me we're gonna be alright. You say you're feeling lonely, hey, I feel the same tonight. Every day, babe, I need you.
to CPR, kicks on my lonely heart. What do you say? I think I might be crazy, hoping a stranger saves me or save me from myself. But you're so beautiful, I go and risk it all. Take a deep breath and go in. 1, 2, 3, 4. Shock, drop to the floor. Oh, you've got a hold of my heart. A hold of my heart. Oh, oh, don't stop. Give me your kisses. I'm electric in the dark. Electric, electric. Oh, oh, oh. Ladies and gentlemen, 大家中午好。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the wedding of Yanan and Lily. 谢谢，感谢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今天从你们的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参加新郎李南龙先生、新娘肖若楠女士的新婚庆典。在这里首先请允许我代表二位新人以及双方的父母对朋友们的大驾光临表示衷心的感谢。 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Mr. Lee and Mrs. Lee to walk on the red carpet and come on the stage. 衷心的祝愿今天现场所有的亲朋好友，你们在以后的日子里都能够一帆风顺，两全其美，三阳开泰，四季发财，五福同盛，六路大顺，齐天德顺，八面来风，九九长寿，十全十美，百事顺心，千事吉祥，万事如意，万岁万岁万万岁！带来点热情的掌声，将我们今天的二位新人陶醉陶醉，谢谢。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Miss Yanan to come on the stage. Big clapping.我们的新郎已经迫不及待了，主动的都已经走上台了啊！可见他今天的心情是多么的激动。那想让在这个幸福的舞台之上，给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来分享他的这份甜蜜。当然，在这里我也想请问一下现场所有的亲朋好友，今天来到婚礼现场的是我们的帅气的新郎官的亲友团的掌声。大家非常的友善。那今天来到婚礼现场是我们美丽新娘子的亲友团的，掌声又有多少？非常的给力。那今天来到现场既不是新娘子的亲友团，也不是新郎官的亲友团，你们是从这里路过混进来的，掌声又有多少？来，这两个美女还在鼓掌。长这么漂亮，没想到你们是混进来的。混进来的有没有关系啊？你等会儿想打扮科学吗？收收完了，把红包给了，怎么找也可以捏嘎嘎。来开个玩笑，不说不笑就不热闹。我们的帅气的新郎来站到我们的中间，我们的新郎已经站在了他人生当中最重要的这个舞台之上。在这里我们现场采访一下我们的新郎，此时此刻心情怎么样，开不开心？ We'd like to ask a few questions. Are you happy today? 真的开心。 How are you feeling? 有没有一点激动？ Happy to be here, happy everyone's here. 好，你说的我一句没听懂。Very good. 大概意思今天是心情非常激动啊，可以理解的。在这里我想请问一下我们现场所有的亲朋好友，大家觉得我们今天的新郎官帅不帅？对了，一个字形容帅，两个字形容可爱，穿着西装还打着领带，但是今天晚上你一不小心就会成为美丽新娘子的下酒菜，同意的掌声在不在？哎呦，
下新郎可不可以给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形容一下新娘子在她的心中是个怎样的姑娘。Now we would like to ask Mr. Lee to share some of your beautiful feelings and lovely moments of you and Yanan with us. I'm very grateful to Yanan's family for bringing up such a special girl. Her beauty is like the plains of Daqing County. She's very loving and caring. She takes care of the house, the cats, the car, and me, in that order. And yeah, I'm very grateful for today. She looks beautiful today, yesterday, and forever. 我觉得这几句话说完之后，我们现场可能90%的朋友跟我一样，都非常的懵逼啊！说得好，反正是一句没听懂。但是大概意思我们知道了，就是我们的新娘子在她的心中绝对是一个完美无瑕的女孩子，绝对是她我们新郎的全世界，也是我们新郎的全部。所有最华丽的语言都不能够形容出新娘子在你心目当中的地位，对吗 ？OK， 对，对的。那既然我们的新郎把新娘子形容得这样完美，相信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也已经迫不及待地想一睹美丽新娘子的芳容。请将我们的目光投向幸福的前方，掌声有请美丽的新娘在慈祥父亲的陪伴下盛情登场。美丽的新娘在父亲的陪伴下安泰的笑着走来，也已经站在他人生当中最重要也是最期待的一个舞台之上，期待着他心目当中的白马王子驾着七彩祥云来迎接他，给予他一生的幸福。李丹东先生，你美丽的新娘已经站在了幸福的前方，此时此刻有没有什么心里话想要对她说？你可以大胆地表达出来。Do you have something really special you would like to tell Yanan and express your love? I love you, Yanan. I love you, 我爱你。非常简单的三个字，但是要从一个男人的口中说出来，那也是需要很大的勇气。因为当这三个字说出口的时候，它就意味着一份责任，也意味着一份担当。但是今天一位美丽的姑娘将要把她的终身托付给你，只是一句简单的 I love you， 我想不能够体现出一个男人的真诚，可能是由于心情比较激动的原因，很多的话埋藏在自己的心中都不知道从何说起。没有关系，为了表达你对新娘子的一片真心和真爱，接下来我教你几句话，你跟着我一起说好不好？ OK， 但是我有一个要求，我说慢一点，你用中文跟我一起学好吗？好。 OK， 大家都知道在我们的四川电视台有一个非常好看的电视连续剧叫《幸福趴耳朵》，趴耳朵，趴耳朵，哎，对，趴耳朵，这是我们四川男人的一个特殊的称号。什么是趴耳朵？很多的朋友觉得趴耳朵就是怕老婆懦弱没有本事的表现，其实不是这样。什么是趴耳朵？是一个男人他深爱着自己的那个女人，愿意呵护她，包容她，给予她自己所有的一切，所以说才愿意做一个幸福的趴耳朵。请问李兰龙先生，你是否愿意做一个幸福的趴耳朵？趴耳朵 Yes， 说我愿意，我愿意。那好，请伸出你的左手，牵住你的趴耳朵，跟着我一起说：亲爱的，亲爱的，
嫁给我好吗？嫁给我好吗？从今天开始，从今天开始，我将做一个，我将做一个合格的丈夫，合格的丈夫。以后家里边，以后家里边所有的家务活，所有的家务活，洗衣做饭带孩子，洗衣做饭带孩子，全部由我一个人做。太难了，他居然听懂了，这就让我非常非常的意外。但是，来，你给他翻译一下。但是现在，你的岳父大人站在前边看着你，这个时候你应该做出承诺，所有的家务活由你一个人完成。Since your wife is standing right in front of you and she's about to walk the red carpet, you're supposed to be agree on doing everything because this is a cultural aspect in China. 对，家务活我也愿意，我愿意啊！这个四川话说的比我还说得好。每个月的工资奖金谁来保管？ Every month's salary you have to give it to Yanan。对，我发现你给他翻译这个英文，他都没听懂，你是在蒙我吗？记住了，以后的工资奖金都要由你的美丽的新娘子来保管，好不好？ Are you agree to give all of your salary of every month to Yana and support her? Never. Never. Again. 来，新娘子是否满意？满意的话就去点点头。新娘子脸都笑烂了，一口葫芦都不用干，每个月还有工资呢。当然只是一句简单的玩笑话啊。其实在生活当中更多的是需要两个人的相互支持、相互理解、相互包容。其实家务活谁干无所谓，谁有空谁来做，工资奖金谁来保管也无所谓。其实大家都是为了共同来营造一个最幸福最甜蜜的家庭。在这里要感谢我的李兰龙先生向你深爱的女人许下了最郑重的承诺，也希望你能够信守你的承诺。在这里我们也要郑重的宣布，我们的这一位国际友人从今天开始就成为了我们这个片区帕尔多协会的会长。给我们的李会长来自热情的掌声好吗？李先来在这里请问一下李兰龙先生，你准备好了吗？对，那就请踏出你男人最坚实的步伐去迎接你的新娘吧。 Now you have to walk on the red carpet and go to see your wife. You have to walk. Hey. 请首先面对岳父深深的鞠上一躬。爸爸，你辛苦了。Oh, the father is here. 今天我把这儿交给你，要你的意思你先说，好吧？爸爸。来，谢谢。来，请新郎面对你深爱的女人单膝跪地。来，请面对你的新娘单膝跪地，大胆的向她求婚吧。少爷们，我恋爱你。来，请新娘接过新郎手中的手捧花。要感谢慈祥的爸爸对女儿女婿送上了最深深的祝福。要感谢爸爸这么多年一路走来陪伴着女儿的成长，也见证着女儿的蜕变。今天你的宝贝女儿将离开你温暖的怀抱，去享受属于她自己幸福的生活。在这个庄严而又神圣的时刻，来吧，美丽的新娘，帅气的新郎，请给爸爸一个最感恩的拥抱吧！掌声响起。谢谢，也欢送叔叔主宾席，就有请新郎。
Today is a beautiful wedding day, and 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me and Yanan to walk this red carpet together as a couple. 天上人间一段情相识到相爱这是一个漫长的爱的旅程在爱情的道路上二星人经历了风风雨雨经历了坎坎坷坷经受出了所有的考验 今天在所有来宾朋友的见证之下携手相牵步入了他们幸福的婚礼殿堂当他们站上神圣舞台的那一刻相信他们都已经做好了一切的准备请二位新人面对而立 双手相牵 向彼此许下你们最郑重的承诺让我们静静地聆听和你在一起和你结婚我感到非常的幸福和你结婚会是我这辈子做过最好的决定 I appreciate you gave me a fun, healthy night. Get up early, put on music, 9 to our nursery, is it? Go to a yoga studio and cycle to the park, running in the morning. All this you did and make me do really makes me have the better life. 我感谢你带给我一个有趣的健康的生活早起放上一首音乐点上一支香薰去做瑜伽去骑行去跑步这些你带着我去做的真的让我的生活变得更加的美好 And you curious about everything You keep explore new things new places Always keep childhood innocence And the confidence you gave to me, tell me I am a beautiful girl, best wife every day. Tell me I have a good body, encourage me to do the things that I keep saying I cannot do. And go to cycling, like you recently tell me, encourage me to do cycling the green way in Chengdu, which is around 100 km. I kept saying no, but I really want to try actually. To see the view, to feel life, to see the city, to enjoy life. All this really makes me happy. And now I'm confident. 是一个漂亮的女孩子是最好的妻子有一个好的身材性感又可爱鼓励我去做很多我觉得不可能的事你最近鼓励我去骑行天府绿道大概100公里我一直说不但是我其实还挺想去的去看看风景去感受生活去看看这个城市这些我真的感到快乐和幸福 And I trust you and myself We can make our marriage great and make our life great and we'll face all the challenges together, solve all the problems. 谢谢，也请我们帅气的新郎将你心中的誓言告诉你最心爱的女孩子。啊，原来老外还想打草稿这种，你读书那么大草稿。
First, I'd like to say thank you to Yanan, Yanan's mom, and everyone else for organizing this wedding reception. 我先感谢你们，我们来这里参加这个婚礼。我谢谢你们，亚楠的家人，准备好这个婚礼，然后我们来这里参加我们两个的婚礼。谢谢你们，谢谢大家。 I feel very blessed to be part of Yanan's family, and I'm very grateful for being accepted by the family and her friends. 我很高兴认识到亚楠的家人，他们家庭都挺好，然后他们都接受我了，我很感谢他们。Okay, I'm always awestruck by the way you look every day, even more so today. I'm looking forward to building our future together and hopefully earning a home one day and hopefully raising a child together one day. 我喜欢我们天天开心，然后永远开心。我很喜欢和你做我们一起的家庭，然后我们一起的孩子。Thank you to all the guests for attending. 谢谢大家，你们来这里参加这个婚礼。 And thank you for the staff of the venue for making this day possible. 谢谢每个人来这里帮我们做这个婚礼，好不好？ And thank you, Yanan, for being with me, for sticking with me. You are definitely the glue that keeps us together, and I'm grateful for that. I love you, yesterday, today, and forever. <笑>来，谢谢，感谢我们二位新人向彼此许下了他们的海誓山盟，令人面对耳立，双手相牵。 有请美丽的天使为二位新人呈上爱的信物。太神派来的天使，会让我告诉你们，好好相爱，永驻分离，好吗？请新郎李兰龙先生首先取下这一枚爱的同心圆，将它牢牢地套在新娘子左手的无名指上。 他套住了不仅仅是一根手指，他也将新娘子的整个人和整颗心牢牢地锁在你的胸膛。请二位新人将你们戴戒指的手掌心对掌心高高的举起，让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一起来见证这一个幸福的时刻。 在祝福的掌声当中，你们也可以以夫妻的名义拥抱对方，掌声再热烈一点。Happy Marriage。我们留下了这个温馨而又浪漫的画面，让我们永远记住这一刻最美好的瞬间。当然，我刚刚看到二位新人已经迫不及待的对你 kiss 了。当然。 这个在国外的话是一个礼貌，一个礼仪。当然，在我们这里的话，今天是不是有点着急了？亲的时间也不够长，大家说还要不要再亲一下？亲多长时间？这样就。你这里啥子一个小时？那这个太长了，他们倒是肯舒服了，你给我去肚子的话不错嘛。 这样，9秒钟，9秒，9秒，长长久久，非常吉利的一个数字。但是需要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一起来配合，我喊开始，然后我们大家一起来倒数9个数，你们的声音越洪亮，他们收到的祝福就会越多，婚后生活就会更加的甜蜜。大家说好不好？好。来，请二位新人做好战斗准备，开始。 我们休息哈，哎，还有最后一个数，继续，继续啊，来，我们没有喊停就不能停，最后一个数继续，嘴巴不要离开嘴巴，继续，哎，对对对，又是蜻蜓点水，算了。
原告你们呢，那结合有天地作证，有日月作证，有现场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为你们作证。你们的结合是合情的、合理的，也是合法的。现在生产设备有了，原材料有了，营业执照也已经颁发了，就希望二位新人能够抓紧时间投入到生产当中，不要让你们的爸爸妈妈等得太久。中国有句古话。 百善孝为先，孝道文化一直是贯穿着我们中华文明的一条完美的主线。爸爸妈妈辛苦了半辈子，最希望的就是看到自己的儿女携手相牵，步入婚礼殿堂的那一天。今天在台下有几双眼睛一直在默默的关注着这个舞台之上，也一直在默默的为二位新人送来祝福，那就是新娘子的爸爸妈妈还有奶奶。 掌声！有请新娘的爸爸妈妈、奶奶上场登场。来，咱们准备走啊，啥的奶奶？妈，你不怕你嘞？来，今天奶奶叫秋天啊。来，请新郎新娘站到奶奶以及爸爸妈妈的面前。 来这里，首先请问一下新娘。Actually, sorry today, the person coming will come with you all my presents. Who is that to you? My family. Great. 奶奶，哎，对了，来，请新娘跪下。为奶奶送上这一杯孝心茶，也是改口茶。 在这里，再次请问新郎，在没有结婚之前，你是怎样称呼新娘子的爸爸妈妈的？ Before you got married. How did you connect with them? 叔叔和阿姨，从现在开始应该怎样称呼？ Starting from today, how are you going to call? 爸爸和妈妈。对了，来，我们要为爸爸妈妈送上这一杯孝心茶，也是改口茶。来，等一下。 叔叔，你咋个要金鱼嗦？这感情生意可不敢干哦。哎，人家茶叶是在上面吃，我们在这边嘛。来，为妈妈喝上一杯。妈妈，请喝茶。来，这里。 请问一下，叔叔，你对这个女婿满不满意？满意。来，请问一下，阿姨对这个女婿满不满意？满意。奶奶，你对这个女婿满不满意？哎，打声这儿，八个欢迎，欢迎你就拿着礼品。谢谢爸爸。谢谢爸爸。谢谢奶奶。 谢谢爸爸妈妈为你们准备的大大的红包，也衷心的祝愿你们以后的工作生活就像这个红包一样，能够红红火火、蒸蒸日上。接下来我们问一下新郎，你还许下了什么诺言，记得吗？ Just now you brought on the stage in the beginning. Do you still remember what you said to Yanan? The first time you brought on the stage today. Remember what did you say? What did you vow? I love Yanan. 不是，你说的是这个工资奖金，都要交给老婆老板。 No, you forgot. You promised Yanan that you will give all the money of yours to Yanan and salary. How come you're keeping all those hongbas to yourself? 所以从这个红包现在交到你妻子的手上。哎，来，你说出来就是了，磕多少个零花钱？谢谢，来辛苦一下奶奶、爸爸妈妈，请站起来一下好吗？来。
请站到爸爸妈妈的面前，来，请站到爸爸妈妈的面前。 拉住爸爸妈妈奶奶的手。 好好的看一下站在你面前的奶奶以及爸爸妈妈，用心的想一想，你们已经有多长的时间没有像今天一样拉着自己爸爸妈妈的手，好压抑自己。 大寒山雪渡，你们曾经站在那一步，爸爸妈妈为你们堵住了所有的青春年华。在这个小时候，站在一个寒冷的冬天，是爸爸拉着我的小手，带着我们一起走在上学、大学的路上。站在一个寒冷的冬夜。 是妈妈半夜起床，用她冻干了好久的双手，为我们盖上了温暖的被子。当我们跌倒的时候，是爸爸第一时间来到我们的身边，让我们扶起，给予我们力量，教会我们坚强。当我们委屈流泪的时候，也是妈妈第一时间给我们一个最深情的拥抱。 我们脸上委屈的泪水擦干，如今儿女不仅长大，可谁曾看见我们的爸爸妈妈？奶奶是已经渐渐的老去，他们的脊椎已经不再挺拔，眼睛失去了光滑，头上布满了雪花，额头上也布满了皱纹。这都是儿女成长的过程当中。 在爸爸妈妈的脸上留下了最深深的烙印。爸爸妈妈，你辛苦了，你的恩情儿女为你们深深的三鞠躬，一鞠躬，感谢爸爸妈妈奶奶的鼓励支持，二鞠躬，感谢爸爸妈妈奶奶的养育之恩，三鞠躬，祝爸爸妈妈奶奶身体健康。 来来来，爸爸妈妈一个最深情的拥抱吧！掌声送给这个幸福的大家庭。来来来，不要着急啊，我们拍个全家福。哎，拍个全家福，来，请新郎新娘站到爸爸妈妈的两边，新郎站这边。 田园的全家福，一起来记录这一个幸福的时刻，感人的瞬间。光阴似箭，岁月如梭，时光慢慢的流失，我们的新郎新娘也会慢慢的老去，也许他们的记忆也将渐渐的模糊。当有一天在不经意之间，二新人翻出这一张陈旧的老照片，相信。 今天的一幕又将重新浮现在他们的眼前。我想，在那个时候，我们的新郎新娘，他们的嘴角也会上扬，露出一丝最幸福、最甜蜜的微笑。因为我们的新郎是不远万里来到我们的中国，作为一位国际友人，也降下了我们两国之间友谊的桥梁。当然，由于路途太遥远，今天。 新郎的爸爸妈妈也没有来到婚礼现场，没有关系。接下来有请新娘子的妈妈为大家讲上两句，来，请阿姨。尊敬的各位亲朋好友，你们光临，感谢你们光临我女儿的婚礼现场，为他们在这个美大好的日子，为他们送上祝福。 Welcome everybody in this wedding. I'm really happy for the Yanan and Lee's marriage. Thank you everyone. 今天我有几句心里话要跟我的两个孩子说一下。 I have something in my heart I would like to tell to my daughter. 首先我们送亲送的是新人和祝福。
我们送亲送的是祝贺和信任。送亲送的是信任和祝贺。信任和信任和祝贺。You are our new family member in our family. We accept you as a family member. 喜气气的是责任和担当。Are you agreeing to be part of our family? 今天不管今天我把我宝贝女儿交到你手里，希望你。Today I am going to give my daughter's hand in your hand.希望你好好爱她。I wish and wish you guys best of luck and hope you love her very much. 好好照顾她。Take care of her and keep her safe. 希望你们永远幸福。Hope you guys stay happy forever.Right now you're married. Yeah. 现在你结婚了，就要勤俭持家。Take care of yourself. 说嘛，说嘛。Right now you are married. I'm very happy for you and wish you good luck in your life. 和丈夫一起共进富足。和丈夫一起共进富足。希望你在今后的日子里，你已经找到自己属于自己的幸福。你们好好经营你们的小家庭，今儿你是幸福快乐。谢谢妈妈。谢谢，感谢感谢漂亮的妈妈。再次感谢各位亲朋好友，今天高一峰女儿的婚礼现场。你们希望你们在今后的日子里，幸福平安，身体健康。今天约会喝酒，希望你们吃好喝好。谢谢大家。晚上5点钟就吃夜饭啊，就吃晚饭。好，谢谢，感谢漂亮妈妈对女儿女婿送上了最深深的祝福。来，在这里我也希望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朋友们再次把我们全场最热烈的掌声送给这一个幸福的大家庭，好吗？谢谢。来，叔叔阿姨奶奶辛苦了，请主宾席就坐观礼，谢谢。岁月如诗，诗情如梦，与您相遇在一个如诗如梦的季节，一颗心，两杯酒，醉倒在如梦的时刻。不要让时间来冲淡着爱情的酒，也不要让距离拉开思念的手。纵然岁月悠悠，一续别愁，愿你们的爱天长地久。我也真诚地邀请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朋友们，把你们手中的酒杯、饮料杯倒满。辛苦一下大家，全体起立，谢谢。All together， 我说祝新年，我说大家快乐，然后我们一起来干掉这一杯交杯美酒。All together， let's toast it for the Yanan and East Wind today。李兰芳先生，新年沙亚兰女士。干掉这杯酒，提着新娘一起走。干掉这杯酒，愿你们的爱天长地久。来，请大家入座。刚看到，此时此刻，在新娘子的手上拿着一束和她一样美丽漂亮、娇艳动人的手捧花，这也是一个爱的接力棒。接下来，我们的新娘子将会把这个手捧花抛出去，谁要是抢到了这个手捧花，就接受了二新人幸福的传递，也预示着下一个即将走进婚礼殿堂的就将是您。来，请我们现场的帅哥美女，没有结婚的都可以来到大舞台之上，好吗？音乐小心一点。来，我们现场的未婚男女，没有结婚的啊，未婚朋友们都可以来，来给我们的新男新娘砸砸场子吧！来，帅哥，怎么就你了？好，帅哥，新年好！来，一定要注意安全，一定要注意安全。Are you ready? 三。
什么意义吗？我知道。代表了什么意义？代表我离这个结婚也不远了。现在有没有女朋友？有。女朋友来了吗？哪一个？来，麻烦这位小姐姐过来一下好吗？哇，女朋友长得好漂亮，真的是郎才女貌啊！来，给我们的小姐姐来点掌声好吗？来，我们的音乐小声一点。那这里请问一下，你们两个人在一起多长时间了？两年。两年了，在这两年的时间里，他有没有给你什么样的承诺？都做得很好。对你很好是吧？那有没有想要一个你最想得到的答案，让他在今天借此机会向你表白一下？来，趁此机会拿着小狗花，向你心爱的女孩子说出你心里边最想对她说的话，让所有的来宾朋友来给你做一个见证，提前预热一下。好，薇薇，我会一直对你好，你请你一直跟我一直走下去。哎，对，谢谢。那今天非常幸运抢到了这个手捧花，接受了二位新人幸福的场地，当然也要把你们最深深的祝福送给今天的二位新人。来，时间从你开始。OK， 祝你们百年好合，一直幸福。OK， 好了，来，我们的这位小姐姐开始了。祝你们新婚快乐。然后呢，赶紧生一个混血宝宝啊！祝你们天天开心，然后 sweet forever。生一个恐怕不够啊，生一个肯定不够的。现在二胎政策都放开了，对不对？三胎都可以生了，你生一个太浪费指标了，多生一点，生一点我们国家的栋梁之材。哎，对，你看，我们的国际友人也懂得我们中国的礼仪啊，必须拿红包表示一下，谢谢。来，掌声欢迎一下我们的小哥哥小姐姐，谢谢。要感谢所有的来宾朋友们，今天从你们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参加二位新人的婚礼，送给了掌声，送给了温暖，送给了吉祥，也送给了祝福。在这里，我郑重的宣布，新郎李兰龙先生，新娘肖亚兰女士，新婚庆典圆满礼成，掌声欢送二位新人携手相牵，祝福你们幸福的开。